晚上好，朋友们。今晚我们要回到19世纪80年代的纽约，而你的工作就是在凌晨4点把新鲜的牛奶送到别人家门口，是不是听起来还行？但如果外面突然来了一场史无前例的暴风雪呢？1888年3月12日，星期一，凌晨4点，你公寓里的煤气灯在墙上闪烁着，发出丝丝的微弱声音，好像它自己也在抗议着该死的天气。你试图再赖5分钟，但窗外的风声不允许。你甚至能感觉到冰冷的空气正从门缝和窗户缝里钻进来。你嘟囔着，从温暖的被窝里爬起来。你那件厚厚的法兰绒睡衣根本挡不住寒气。你点亮了床头的煤油灯，煤气灯不太稳定，然后走向窗户。你习惯性地想看看外面的天气，好决定今天穿几层。你用手在冰冷的玻璃上哈了口气，擦开一小块布满冰霜的雾气，然后你僵住了。你的公寓在2楼，而现在你的窗外全是雪。你看不见街道，看不见街对面的那家面包店，看不见平时这个钟点会路过的巡警。外面的雪花不是在飘，它们是在横着飞，像一大群发了疯的白色虫子，拼命往玻璃上撞。这不可能，你心想，昨天还只是下雨，这就是1888年大暴雪最阴险也是最著名的地方。它在3月11日那个周日的晚上，开始时只是一场非常普通甚至有点温和的春雨。纽约人照常去看戏，去酒吧，然后回家睡觉。但在午夜过后，气温骤降了几十度，一股来自加拿大的强冷空气和一股来自大西洋的暖湿气流在纽约上空完美会面。雨水瞬间变成了暴雪，风速飙升到每小时80英里，这已经达到了飓风的标准。纽约在短短几个小时内，在所有市民的睡梦中被活埋了。你使劲晃了晃脑袋，试图让自己清醒一点。你走到洗脸架旁，用冰冷的水拍了拍脸。你瞥了一眼床头柜，那里放着你那本小小的、边缘已经磨损的送货簿，上面记录着你今天的订单：第5大道的富人区，还有下东区那些挤在一起的廉租公寓。不去吗？你很想这么干，但问题是，在1888年，牛奶就是命。它是当时婴儿、病人和老人的主要营养来源。如果你今天不送，那些住在廉租公寓里的孩子可能真的会挨饿。你叹了今晚第8次气，最终决定上班。你开始穿衣服，不是1件，是很多件，2层羊毛内衣、厚毛衣，外面再套上你那件油布外套。你穿了2双极细的羊毛袜，然后费力地把脚塞进你那双还算防水的皮靴里。至于气象局为什么会搞砸，他们确实预测了风暴，但严重低估了它的强度，而这个后果还必须由你来承担。你戴上帽子，裹紧围巾，只露出眼睛。你抓起你的送货簿和那盏几乎要被风吹熄的煤油灯。凌晨4点半，你打开了你公寓的门，或者说你试图打开，门被卡住了。你使出吃奶的劲儿，猛地一推，一股冰冷的白浪瞬间涌进了你的门厅，淹没了你的脚踝，让你打了个喷嚏。你终于挤了出去，站在了走廊里。走廊里的情况稍好一些，但尽头的窗户已经被积雪完全堵死了。你摸黑走下楼梯，1楼大厅的门彻底完蛋了，它被从外面堵死了。你使劲推，门纹丝不动。你甚至能听到门外传来那种沉闷的、被压缩的声音。积雪已经堆到了门锁的高度。你听到了邻居的咒骂声，隔壁那个在屠宰场工作的大家伙也醒了，他正和你一样在踹门。该死的！他喊道：“我们被雪埋了。”你退后几步，然后你们俩一起用肩膀猛地撞向那扇可怜的木门。砰！门终于被撞开了一条缝，
更多的血涌了进来。你们两个像在泥浆里摔跤一样，手脚并用，花了整整10分钟，才从公寓楼里挖出一条通道，来到了一个你完全不认识的世界。你站在原地，煤油灯的光只能照亮你面前1米的地方，街道不见了。你熟悉的那个每天凌晨都充满马蹄声和叫卖声的街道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个巨大无比的起伏不定的白色沙丘。这就是积雪，强风把雪吹得到处都是，有些地方可能只有半米深，而有些地方，比如你家门口这个，就堆起了3、4米高，形成了一个雪丘。你家门口那匹用来拴马的铁马桩不见了，对面的消防栓不见了，甚至连路边的煤气灯杆都只剩下了顶上那个孤零零的灯头，在狂风中摇曳，发出垂死般的微光。风声震耳欲聋，你感觉自己不是站在纽约的街道上，而是站在了北极的冰原中央。你那位屠夫邻居看了这景象一眼，嘟囔了一句你听不清的脏话，然后转身挤回了楼道里。我不干了，他隔着风雪冲你喊，只有疯子才会在今天出门。他把门关上了，现在只剩你一个人。你深吸一口气，空气冰冷到刺痛你的肺。你把围巾拉得更紧，一脚踩了下去，你的整条腿直到大腿根瞬间陷进了雪里。你拔出腿，再踩一步，又是这样。你根本无法行走，你只能游泳。你必须去马厩，你的马，你最好的搭档还在那里。没有他，你连一瓶牛奶都别想运出去。马厩在3个街区之外，平时这趟路你闭着眼睛走，5分钟就到了。今天你感觉这可能是你这辈子走过最长的3个街区。你开始手脚并用地爬行，像一只在棉花糖里挣扎的虫子。你每前进一步都要消耗巨大的体力。在1888年的纽约，城市交通严重依赖马匹。据估计，当时纽约市有超过15万匹马，他们拉着公交马车、私人马车、货车，当然还有你的送奶车。这也带来了那个时代特有的城市问题——马粪。纽约市每天要产生数百万磅的马粪，清理它们是市政的巨大难题。有人甚至开玩笑说，在1888年之前，人们预测纽约最终会被马粪淹没，而不是被汽车尾气。但此刻，你宁愿看到马粪，也不想看到这该死的雪。你爬过一个雪丘，发现自己迷路了，所有的路标都被盖住了。你只能依靠那些还露在雪面上方的电线杆和建筑轮廓来辨认方向。你花了将近1个小时，才游过了那3个街区。当你终于连滚带爬地摔进马厩的草料堆里时，你感觉自己的胡子已经和围巾冻在了一起。马厩里一片混乱。你不是第一个到的送奶工，其他5、6个和你一样倒霉的同事已经在了。马厩的管理员，一个脾气暴躁的老头，正举着马灯大声咒骂着天气。马厩里的味道一如既往的刺鼻，温暖的马匹护膝，潮湿的草料和马尿的味道混合在一起。但今天，这种味道让你感到了久违的安全感。至少这里没有风。你的搭档也是你的老伙计，一匹壮硕的佩尔什马。他从隔间里探出头，冲你打了个响鼻。你走过去，拍了拍他粗壮的脖子。他很不安，马厩里所有的马都很不安。他们能感觉到外面的世界出了大问题。你喘着粗气，试图拔掉粘在胡子上的冰碴，对他说：“今天外面有点乱。”你检查了他的马蹄，情况不妙。他的马蹄铁是为石板路设计的，光滑，没有冰爪。在今天的路上，它会像在溜冰场上一样打滑。你觉得我们今天还该出去吗？一个叫汤米的年轻送奶工颤抖着问。他才刚入行几个月，如果不去，老板会杀了我们的。
另一个老油条一边给马刷毛，一边没好气地说：“你也在犹豫，该出去吗？这匹马是你吃饭的家伙，在1888年，一匹好的完马价格不菲，几乎是你1年的工资。如果他今天在外面出了事，你不敢想。但是，没有他，你那辆装着几百磅牛奶和冰块的送奶车，连马厩门口都出不去。你看了看搭档，他是一匹经验丰富的马，他见过纽约的暴动，见过大火，见过游行。我们试试吧。你下定决心，但我们得做点准备。你找到一些旧的麻袋片和绳子，你开始费力地把麻布往老伙计的蹄子上缠。这是一个非常贵的操作，你也不知道有没有用，但总比什么都不做强。你花了半个小时才把4个蹄子都包好，这看起来很滑稽，像给马穿了4只毛茸茸的拖鞋。老伙计不满地刨着地。我知道。你拍着他的脖子，这很傻，但外面更傻。你开始给他上玩具，冰冷的皮革和金属扣件在昏暗的马灯下闪着光。你正忙着，马厩的门又被撞开了。这次是老板，他看起来比外面的天气还糟。他叫施密特，一个身材矮胖、总是叼着半截雪茄的德国移民。他经营着这个片区最大的乳品站。他冲了进来，抖掉帽子上的雪。那顶帽子看起来像个翻倒的奶油蛋糕。你们还愣着干什么？他咆哮道，声音在马厩里回荡，马匹们更不安了。你们以为客人在等什么？等雪融化吗？那个老油条送奶工站直了身子，说道：“老板，你出去看一眼了吗？外面不是下雪，外面是世界末日。”我不管外面是什么。施密特挥舞着他那本湿透了的账本。我只知道，如果今天这些奶送不出去，他们明天就会全部坏掉。上周刚进的货，这回要了我的命。你沉默地继续给老伙计上玩具。你理解老板的焦虑。在1888年，牛奶的供应链非常脆弱。当时，纽约市的牛奶绝大多数来自城市周边的农村，比如威斯特彻斯特县，甚至是康涅狄格州。他们在凌晨被装上火车，那些专门的牛奶列车，然后在黎明前运到曼哈顿的各个乳品站。就像你们这个，然后你们这些送奶工就要赶在早餐前把这些新鲜的、未经巴氏消毒的生牛奶送到客户门口。整个过程全靠冰块降温，没有冷链车，没有冰箱。施密特的意思是，如果今天这批奶没送出去，他这个乳品站就得破产。可是，施密特先生，年轻的汤米鼓起勇气说：“我的马，它在发抖，我不能带它出去。而且，火车今天会来吗？”施密特愣了一下，这是个好问题。那些牛奶列车，今天还能开得动吗？事实上，1888年大暴雪期间，纽约的铁路交通彻底瘫痪了。那些满载着牛奶的火车，大部分都被困在了纽约市外的铁轨上，有些列车被困长达1周。当救援人员最终找到他们时，车上的牛奶早就冻成了结结实实的牛奶冰块。这意味着，你们今天可能根本没有牛奶可送。施密特嘴硬地说：“火车会来的，他们总有办法。你们的任务就是把马车准备好，一旦牛奶到了，立刻出发。”有人小声说：“这太疯狂了。”疯狂？我告诉你们什么是疯狂。施密特指着马厩外面，疯狂的是，如果布鲁克林大桥都撑不住了，那才是疯狂。就在这时，马厩的门又开了，一个浑身是血的人滚了进来，是乳品站的工头。他上气不接下气地说：“老板，火车没来，一辆都没有。”马厩里一片死寂，只有马匹不安的响鼻声。施密特脸白了，他可能要破产了。但是，工头缓了口气，说：“我们还有昨晚剩下的最后一批货，大概200品托。200品托，
这只够你们平时运送量的零头。施密特的眼睛亮了。好，他低声说，然后抬起头。那就送这200瓶托，优先送医院和那些有婴儿的家庭。他转向你们，问道：谁去？马厩里一片沉默。你最后检查了一下老伙计蹄子上的麻布，你拉了拉碗具。我去，你开口说。施密特看了你一眼，点了点头。他没说什么谢谢或者加工资之类的话。在1888年，这只是工作。你和另外2个最大胆，或者说最傻的送奶工站了出来。那个年轻的汤米犹豫了一下，也咬着牙牵出了他的马。你们4个人成了今天的敢死队。工头带你们去了冷藏室，那里确实只剩下最后几箱玻璃瓶装的牛奶，瓶口用硬纸板盖着。你们把它们小心翼翼地搬出来，装进你们各自的送奶车里。你的送奶车是一种很重的4轮的马车，它设计得很坚固，但也非常笨重。你把牛奶箱放好，又在周围塞满了碎冰和稻草。这是19世纪的移动冰箱。你牵着老伙计，把它套在了车辕上。他非常抗拒，他不想离开马厩。走吧，伙计。你拉着缰绳，使劲把它往外拖。我们得去工作了。凌晨5点半，天还是漆黑一片。你和汤米还有另外2个人，赶着4辆马车，艰难地驶出了马厩。马车一上街，立刻就陷了下去，车轮几乎瞬间就被埋了半截。驾！你大喊一声，狠狠地甩了一下缰绳。老伙计使出全身的力气，你那双麻布蹄子似乎起到了一点作用。它刨着雪，马车艰难地向前挪动了1英寸。你几乎是挂在马车边上，用肩膀顶着车厢，和老伙计一起使劲。马车动了，以每小时可能还不到1公里的速度，在雪堆里缓慢地离开一条路。你的第一个目的地是几个街区外的一家小医院。你低着头，躲在马车的挡风板后面。狂风卷着雪籽打在你的脸上，像被上百根针同时扎。你现在只有一个念头，看清路，但你什么都看不清。其实1888年的纽约已经有了电灯。事实上，爱迪生的珍珠街发电站早在1882年就开始供电了。纽约是世界上最早实现商业化供电的城市之一，但是那仅限于曼哈顿下沉的一小块富人区。你所在的这个片区主要还是靠煤气灯，而现在所有的煤气灯都熄灭了，要么是被风吹灭了，要么是被雪埋了。你唯一的照明就是你挂在马车侧面那盏摇摇欲坠的煤油灯。你只能依靠老伙计的本能，马对路线的记忆力惊人。左转，伙计，在下一个路口。你冲他喊。老伙计似乎听懂了，他把头一偏，开始往左边的雪堆里拱。就在这时，你听到了汤米那个年轻的送奶工的惊叫声：救命！我的车，我的马！你勒住缰绳，你的马车好不容易停下了。你回头一看，汤米的马车翻了，汤米的马摔倒了，在雪地里疯狂地蹬着腿，试图站起来，但碗具缠住了他。马车侧翻在地，你刚装上去的那些珍贵的牛奶碎了一地。白色的牛奶和白色的雪混在了一起。汤米站在雪里哭了。我的马，他的腿。你和另外2个人艰难地跋涉过去。你检查了一下那匹马，腿没断。你检查后松了口气，是碗具卡住了。你们3个人在及腰深的雪里花了20分钟，才解开了那些冰冷的皮带和扣子，把那匹吓坏了的马扶了起来。马车是扶不起来了。你回去吧，汤米。你拍了拍他的肩膀，今天不适合你。汤米点点头，牵着他那匹一瘸一拐的马，消失在了风雪中。现在只剩你们3个人了。你没时间管那些碎掉的牛奶，你爬回自己的马车，你还有医院的订单要送。
天色开始蒙蒙亮，但亮这个词用得不准确。天空从漆黑一片变成了一种令人不安的病态的灰白色，风雪没有丝毫减弱的迹象。你现在正艰难地穿过百老汇大道，在你的右边，那个巨大的黑色的钢铁怪物，高架铁路的轮廓越来越清晰。高架铁路是19世纪后期纽约的象征，在地铁建成之前，这是纽约客主要的通勤方式。蒸汽机车拉着木质车厢，在离地面3、4层楼高的铁轨上呼啸而过。它速度快，但缺点也同样明显，它非常吵，而且会把蒸汽、煤渣和油污滴到下面行人的头上。但在今天，这个钢铁巨兽也屈服了。你勒住老伙计，停了下来，不是因为你想停，而是因为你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就在你前方不远处，一辆高架列车脱轨了。它不是掉到了街上，它是卡住了。一辆蒸汽机车和2节车厢像一条死去的钢铁蜈蚣，以一个诡异的角度，一半在铁轨上，一半悬在半空中。积雪在铁轨上堆了足足有1米高。显然，这辆列车在试图冲过去的时候，被积雪顶出了轨道。你甚至能隐约看到，有人被困在悬空的车厢里，正从窗户里绝望地向外挥手。你帮不了他们，他们离地面有10几米高，而你连自己的马车都快抱不住了。你只能低下头，拉着老伙计，从那辆垂死的列车下面绕过去。这是1888年大暴雪中最具标志性的画面之一。在3月12日早上，高架铁路公司坚持认为他们的重型机车足以碾压任何积雪，但他们错了。全天有数十辆列车脱轨。最惨的一起事故中，一辆列车撞上了另一辆被困住的列车，引发了大火。乘客们不得不在暴风雪中从10几米高的铁轨上跳下去，跳进下面的雪堆里保命。这场暴雪直接导致了纽约市开始严肃地考虑一个问题：我们是不是该把铁路修到地下去？你当时并不知道你正在见证历史，你只觉得冷。你路过一个报刊亭，它已经被雪压垮了，报纸像湿抹布一样散落一地。你瞥了一眼头版标题：天气晴好，偶有小雨。你忍不住朝那个标题吐了口唾沫。你继续往前走，你得绕开那些堵在路上的被遗弃的公交马车。这些马车在早上试图运营，但很快就发现马匹根本拉不动。司机们解下马匹，自己骑着马走了，把车厢和里面的乘客就那么扔在了街上。你看到一辆马车的车窗里有几张苍白的脸在看着你，他们看到你的送奶车，开始疯狂地敲打玻璃。送奶的，拉我们一把。你假装没听见，毕竟你不是救援队，你只是个送奶的。而1888年，那些被困在公交马车里的乘客到底被困了多久？有些戏剧性的描述说，他们被困了超过24小时，不得不在车厢里点火取暖，结果差点把车烧了。走过了这一片，你进入了曼哈顿的下城，这里的风更大了。1888年的纽约已经是全球的金融中心之一，华尔街和它周边的几条街布满了银行、证券交易所和各种精英俱乐部。摩根、洛克菲勒、范德比尔特，这些如雷贯耳的名字都在这里操控着美国的经济命脉。但今天，在这场大自然的平权运动面前，他们和你一样狼狈。你看到了一幅毕生难忘的景象：10几个穿着高档丝绸礼帽、羊绒大衣、拄着文明杖的先生们正挤在一家高级俱乐部的门口。他们显然是昨晚在这里参加派对或者打牌，然后就被困住了。他们的马车夫和马匹早就跑了。现在，这些平时高高在上的银行家和股票经纪人正试图步行回家。你看到一个身价至少几百万美元的胖子，一脚踩进雪里，雪没过了他的膝盖，
他那顶昂贵的丝绸礼帽被风吹走了，在雪地上翻滚。他咒骂着，试图去追帽子，结果一跤摔倒，整个人脸朝下拍进了雪堆里。他的同伴们试图拉他起来，但他们自己也站不稳。你赶着马车从他们身边缓缓离过。那个摔倒的胖子抬起头，看到了你，他冲你喊：“送奶的，我给你$10，送我回家。$10，这几乎是你1个月的工资。”你勒住了老伙计，你动心了，非常动心。老伙计不安地打着响鼻，他不喜欢这里的风。你看了看那$10，又看了看你车上那几箱牛奶，医院还在等，那些婴儿还在等。你转回头，没有理他。驾！你喊道。你赶走。你知道我是谁吗？那个银行家在你身后咆哮。你没有回头。这场暴风雪导致纽约证券交易所在3月12日和13日被迫关闭，这是他历史上第一次因为天气原因关闭。那些股票经纪人怎么办？他们可没闲着。根据记录，几百个经纪人被困在了金融区的各个酒吧和俱乐部里，他们没法交易，于是就开始喝酒、打雪仗，甚至在雪地里玩起了即兴的橄榄球。有钱人的快乐就是这么朴实无华。你不知道这些，你只知道你拒绝了$10。你一定是个傻子。你低着头继续顶风前行。突然，老伙计停下了，他发出一声恐惧的嘶鸣，开始倒退。怎么了，伙计？你抬起头，你看到你马车前面的那根电线杆正在倒塌。在1888年的纽约市，是一片电线杆森林。电报、电话、股票报价器，还有早期的电力，成千上万根电线像巨大的杂乱的蜘蛛网一样悬挂在城市的上空。这些电线杆大多是木质的，在周日晚上的大雨中，它们吸收了水分，然后气温骤降，雨水结冰。现在每一根电线杆和电线上都裹上了一层厚厚的、重得离谱的冰，再加上飓风级的狂风，你眼前的这根电线杆终于达到了它的承受极限。它发出了清脆的断裂声，然后它像一根被掰断的火柴棍，从中间折断了，然后倒向你的马车。快，退后，伙计！你疯狂地拉着缰绳，老伙计也在拼命地往后跑雪。电线杆砸了下来，带着它上面那几十根沉重的裹着冰的电线。它没有砸到你，但它砸在了你的马车正前方。老伙计吓坏了，他发出一声惊叫，猛地向侧面一跳。这个动作救了他的命，但也宣判了你马车的死刑。马车的一个轮子撞上了一个被雪埋住的消防栓，你听到了木头轴承碎裂的声音。马车不动了，它彻底卡住了。你跳下车，雪声急凶，你跑到车轮边，用手去扒雪。你看到了前轮的轮轴断了。这辆几百磅重的马车，连同你那几箱移动冰箱，现在成了一堆垃圾。它陷在了3米深的雪堆里。你的泰坦尼克号沉没了。老伙计还在惊恐地嘶鸣，他被断裂的电线吓到了。你现在必须立刻做出选择：是留在这里，试图拯救马车，还是你跑到老伙计身边，用最快的速度解开他身上那些复杂的玩具。冰冷的金属扣件几乎要把你的手指冻掉了。没事的，伙计，没事的。你安抚着他。而在大暴雪中，到底有多少电线杆倒塌了？答案是几乎全部。纽约市的通讯和电力系统在暴雪中彻底归零，城市陷入了信息黑洞。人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不知道暴雪什么时候会停，不知道家人是否安全。这也是为什么大暴雪之后，纽约市痛下决心，颁布了法令，所有电线必须在1890年之前全部埋入地下。
你今天的遭遇直接推动了纽约市的地下化进程，而现在，你终于解开了玩具，翻身骑上了老伙计的背。你回头看了一眼你那辆侧倾的马车，还有车里那些牛奶。你不能就这么走了。你跳下马背，再次跋涉到马车边。你打开后门，从碎冰里抢出了4瓶牛奶。你把它们塞进你大衣的内袋里，这是你能携带的极限了。你再次爬上马背，我们走，伙计。你放弃了马车，你放弃了剩下的牛奶。你现在从一个送货司机变成了一个骑兵。你骑着老伙计，艰难地在雪丘中开辟新路。你突然感觉自己像个堂吉诃德，但堂吉诃德并不好当。没有马鞍，你只能紧紧抓住马的鬃毛，它每走一步都会深深地陷进雪里，然后再费力地拔出来。这个过程让你感觉自己像是在坐一艘风浪中即将倾覆的小船，但至少你不用自己游泳了。你把头埋在老伙计温暖的脖颈里，躲避着刀一样的风。你怀里揣着那4瓶牛奶，它们冰冷，但你感觉它们重千斤。这是你今天的战果，你必须把它们送到医院。医院离这里还有多远？你不知道。你已经完全失去了方向感。在1888年的纽约，地标建筑并不多，没有帝国大厦，没有克莱斯勒大厦。人们认路靠的是教堂的尖顶、街角的商店，还有那些巨大的、丑陋的广告牌。而现在，这一切都变成了白雪。你唯一能做的就是相信老伙计。去医院，伙计。你含糊不清地喊，你知道路的。他似乎真的知道。他坚定地朝着一个方向跋涉。你路过了一个你觉得应该是广场的地方，你看到一个非常诡异的景象：一些马，没有拉车，也没有人骑，就那么孤零零地站在雪地里。他们是那些汽车的马夫们放生的，他们低着头，身上盖满了雪，像一尊尊冰雕。他们已经冻僵了。你不敢多看，但你以为只有马被冻僵了吗？在这场暴雪中，纽约市的鸟类几乎灭绝了，尤其是那些刚从南方迁徙回来的候鸟，它们完全没有准备。有记录称，暴雪过后，人们在雪地里发现了成堆的被冻死的知更鸟和蓝鸟，而纽约的麻雀，这种我们现在觉得很烦人的小鸟，却因为它们更城市化，更善于在建筑缝隙里找食和避难，反而大量幸存了下来。这场暴雪是一次残酷的城市物种大筛选。你继续前行。突然，老伙计停下了，他又开始不安地刨蹄子。你抬头一看，在你面前的雪堆上坐着一个人，一个男人。他穿着体面的大衣，但没有戴帽子。他的头发和胡子上全是冰霜。他看到你，试图站起来，但失败了。帮帮我，他用微弱的声音说，我迷路了，我快冻死了。你勒住老伙计，你是一个送奶工，你不是医生，不是警察。你怀里只有4瓶牛奶。你看了看他，他又试了一次，但还是摔倒在雪里。你叹了口气，你从老伙计的背上滑了下来，再次陷入极凶的深雪。你艰难地游到他身边。你还好吗？你问。我叫罗斯科。他喘着气。罗斯科·康克林。你愣住了。这个名字你听过。罗斯科·康克林是1888年大暴雪中最著名的遇难者。他不是一般人，他是前美国参议员，是纽约州曾经最有权势的政治大佬，是共和党的大老板。根据历史记载，3月12日那天，他拒绝了他的朋友让他留在俱乐部过夜的邀请。他坚持要从华尔街步行回到他位于麦迪逊广场的家中，全程超过3英里。他独自在暴风雪中跋涉了几个小时，最后在联合广场附近倒下，被一名巡警救起。但他因为这次长时间的暴露，患上了严重的肺炎和并发症。
几周后就去世了。而现在，你遇到了他，你抓着他的胳膊，说道：“你得站起来，你不能坐下，坐下就永远起不来了。”你使出全身的力气，把他从雪里拖了起来。你把他推上了马背，他虚弱地趴在了马脖子上。你现在面临一个新问题，马背上只能坐一个人，但你和他都得去医院。你看了看他，又看了看老伙计。你解下了马车上幸存的一根缰绳，把它递给那个男人。抓紧，你说。然后你走到了老伙计的前面，抓住了他的脚帖。我们走，伙计。你放弃了骑马，你选择在3米深的雪里给这个大人物和你的马开路。你变成了破冰船，你用你的身体在雪墙中硬生生挤出一条路。你每前进一步都要付出巨大的努力。雪灌进了你的靴子，你的脚已经失去了知觉。雪也灌进了你的领子，你的胸口冰冷刺骨。你怀里那4瓶牛奶现在是你唯一的暖宝宝，它们是玻璃瓶，比你的体温高那么一点点。你身后的老伙计和那个叫罗斯科的男人跟着你开出的这条狭窄的隧道。你不知道自己走了多久，1个小时，2个小时，时间失去了意义。你只知道你不能停，停下来就是死。你现在唯一能听到的是你的心跳声和老伙计沉重的呼吸声。这时，你发现了一辆消防马车，它也被困在了雪里，拉车的马已经不见了。那台笨重的、闪亮的黄铜蒸汽泵就那么被遗弃在那里。在暴雪期间，纽约市的消防系统也瘫痪了，消防员们根本无法把他们的蒸汽泵拉到火灾现场。而火灾并没有因为暴雪而停止。事实上，由于人们疯狂地在壁炉里生火取暖，导致烟囱过热，火灾发生率反而上升了。3月12日和13日，纽约发生了多起严重火灾，消防员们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整栋建筑被烧成平地，因为他们过不去。这场暴雪让纽约人意识到，他们的消防系统在极端天气面前是多么脆弱。你绕过了那台报废的消防泵，你感觉你快到极限了。你的身体在颤抖，不是因为冷，是因为脱力。这时，你身后传来罗斯科微弱的声音：“我好像看到灯光了。”你使劲眨了眨眼睛，试图甩掉睫毛上的冰霜。你抬起头，在前方大概100米的地方，透过旋转的雪幕，你真的看到了一盏灯，一盏煤油灯挂在一个建筑物的门口，是医院。你终于到了，你几乎是哭着拖着老伙计和罗斯科走完了最后那100米。你摔倒在医院的台阶上，门开了，2个穿着护士服的女人冲了出来，她们惊呼道：“天哪，快把他们抬进来！”你被拖进了医院温暖的走廊，罗斯科被抬到了一张担架上，你瘫坐在地上，大口喘着粗气。“你还好吗？”一个年轻的护士问你。你没有回答，你只是颤抖着从大衣内袋里掏出了那4瓶完好无损的牛奶。“这是今天的。”你喘着气说。“订单。”那个护士愣住了，他看着你，又看了看那4瓶牛奶。“谢谢你。”他低声说，“我们的婴儿房急需这个。”你笑了，然后你头一歪，晕了过去。你不知道自己睡了多久。你醒来时，发现自己躺在一张简易的行军床上，身上盖着3条毯子。你是在医院的走廊里，周围全是人，有冻伤的，有骨折的，有被倒塌物砸伤的。空气中弥漫着消毒水、汗水和恐惧的味道。你感觉暖和，这是你10几个小时以来第一次感觉不到寒冷。你的脚很痛，一种刺痛。你坐起来看了看，
你的靴子和袜子已经被脱掉了，你的脚是那种非常难看的紫红色，还有点肿。你醒了，是那个年轻的护士，他递给你一杯热气腾腾的东西，你闻了闻，是热牛奶。你沙哑地问。他笑了，他说：“这是给你的，你的报酬。你送来的那4瓶救了大命了，我们给它加热了，加了点糖蜜。”你捧着那杯热牛奶，喝了一口，这是你这辈子喝过的最好喝的东西。其实19世纪的医院和我们现在想的完全不一样，他们不是什么高科技的医疗中心，他们通常很拥挤，卫生条件堪忧，但他们依然是穷人和急症患者唯一的希望。你所在的这家圣卢克医院，在当时已经是纽约最好的医院之一了。你环顾四周，你看到了那个叫罗斯科的大人物，他就躺在你旁边的担架上，几个医生正在围着他。他看起来不太好。你喝完了牛奶，感觉力气回来了一点，你必须得走了。你对护士说：“我的马。”护士说：“那个大家伙，我们把他牵到后面的洗衣房去了，那里有锅炉，很暖和。他正在吃我们储备的燕麦。”你松了一口气。老伙计没事。你开始费力地穿袜子，那双袜子还是湿的，冰冷。你站了起来，脚还是很痛，但能走路。你确定要走吗？护士问。外面还在下。你走到医院门口，外面天已经大亮了，大概是中午，但雪还在下，风还在刮。这个世界没有任何好转的迹象。而1888年的大暴雪到底持续了多久？这取决于你问谁。气象记录显示，最猛烈的降雪集中在3月12日的凌晨到13日的凌晨，大约24小时。但强风和零星的降雪持续了整整3天，而积雪在纽约的某些背阴处，直到7月份才完全融化。你拉了拉帽子，你得回家。你去了洗衣房，领回了你的老伙计，他看起来精神不错，比你好多了。你翻身骑上马背，谢谢你们。你对那个护士说：“不。”他说：“是我们该谢谢你，送奶工。”你骑着马，再次进入了那片白色的地狱。回家的路和来时的路一样艰难，但你的心态不一样了。你已经完成了任务，你送出了4瓶牛奶，你救了一个人，你保住了你的马。你现在只想活下去。你骑着老伙计，想要沿着你来时的沟壑往回走，但这很难，因为风很快就把你开辟出来的路重新填平了。你又变成了探险家。你路过了那辆被你遗弃的送奶车，它现在几乎被雪完全埋住了，只剩下一个车顶的角落还露在外面。你没多看它一眼。你现在唯一的优势是天亮了，你能看清那些倒塌的电线杆，能绕开那些被遗弃的马车残骸。而城市瘫痪带来的最大问题之一是食物短缺。暴雪发生的第2天，纽约市断粮了，火车停运，货船无法靠岸，面包店的面粉用完了，杂货店的煤油卖光了。但最先涨价的不是面包，不是煤炭，而是酒。在暴雪期间，纽约市的酒吧成了最重要的社区中心和避难所。人们涌进酒吧不是为了喝醉，而是为了取暖，因为酒吧有大壁炉，还能获取信息以及吃东西。酒吧提供免费的午餐，通常只是一些咸饼干、腌鸡蛋和奶酪。只要你买一杯啤酒，在暴雪中，这些免费午餐成了很多人的救命粮。于是，啤酒和威士忌的价格暴涨。你现在就路过了一家酒吧，它的门半开着，里面挤满了人。温暖的灯光和嘈杂的人声从门缝里传出来。你闻到了烤肉的香味。你勒住了老伙计。你从早上4点到现在只喝了1杯热牛奶。你摸了摸口袋，你还有几个硬币。你从马背上滑了下来，
把老伙计拴在了栏杆上，然后挤进了酒吧。酒吧里是另一个世界，外面是冰河时代，里面是，怎么说呢，像是诺亚方舟的休息室。这里面挤爆了，你看到了各种各样的人，有你这样的打工人，浑身是血，有穿着体面的先生，他们的礼帽歪在一边，有警察脱掉了冰冷的外套，甚至还有几个一看就是上流社会的女士，他们的马车被困住了，不得不和平民挤在一起。在19世纪的纽约，社会阶层分明，富人住在第5大道，穷人挤在下东区，不同阶层的人几乎生活在2个平行的世界。但在1888年3月12日，这场暴雪暂时抹平了这一切。一个送奶工和一个股票经纪人此刻正挤在同一个吧台前，用同样的渴望看着同一个酒保。一杯威士忌，你把几个湿漉漉的硬币拍在吧台上，再来点吃的。酒保看了你一眼，给你倒了一杯琥珀色的液体，然后指了指吧台尽头的一个大盘子，免费午餐，自己拿。你端着酒挤了过去，盘子里是腌牛肉三明治，你抓起一个，狼吞虎咽地吃了下去。这是你这辈子吃过的最好吃的三明治。你一边吃一边听着周围人的交谈，这里是全纽约市唯一的新闻中心。一个马车夫大声说：“我听说布鲁克林大桥真的断了。”一个警察反驳道：“我刚从那边过来，桥没事，但高架铁路完蛋了。我亲眼看到一辆车掉了下来。华尔街那帮人呢？他们被困在交易所里了。我听说他们为了取暖，把股票报价纸都烧了。”周围人都哈哈大笑。你喝干了杯子里的威士忌，一股暖流从喉咙烧到了胃里，你感觉自己活过来了。你挤出了酒吧，老伙计还在那里不耐烦地刨着地。你爬上马背，天色又开始暗了，已经是下午了。你必须在天黑前回到你的公寓。很快，你来到你熟悉的街区，但它看起来更糟了。在白天的光线下，你更能看清这场灾难的全貌：倒塌的电线杆，被压垮的遮阳棚，被遗弃的车辆，还有那些在雪地里艰难跋涉的零星的人影。纽约，这座永不停歇的城市，彻底停了。而且大暴雪对纽约的经济打击是毁灭性的。据估计，光是清理积雪和修复基础设施就花费了数十亿美元。纽约市的商业活动完全停滞了1周。这场暴雪让所有纽约人第一次意识到，他们引以为傲的现代文明在自然面前是多么不堪一击。你骑着马回到了你的公寓楼下，你那位在屠宰场工作的邻居正和几个男人一起试图挖出一条通往街道的隧道。他看到你像看到鬼一样。他说：“你真的去上班了？”你没回答。你从老伙计背上滑了下来，你已经没有力气了，你几乎是瘫倒在雪堆里。邻居跑过来扶住你。你还好吗？你指着老伙计说：“马厩。”我知道了。邻居说：“我们会照顾他的，我们把他牵到大厅里去。你快上去吧。”你把缰绳交给他。你看了老伙计最后一眼。谢了，伙计。你拍了拍他。你手脚并用，爬进了公寓大楼。你扶着栏杆，一步一步挪回了你2楼的房间。你甚至没有力气去点煤气灯。你关上门，把那个冰雪的世界关在了外面。你倒在了床上，连外套都没脱。你在风暴的嚎叫声中陷入了沉睡。你醒来时是被一阵敲门声吵醒的。你睁开眼，你花了几秒钟才想起来自己在哪。房间里很亮。你僵硬地爬下床，走到窗边。你看到了太阳。风停了，雪也停了。天空是那种暴风雪过后特有的耀眼的清澈的蓝色。外面还是那个白色的世界。
但他不再疯狂，他变得安静了。敲门声又响了，你走过去开门，是你的邻居。嘿，他看起来很高兴。他说：“我们挖通了，挖到街上了。”几点了？你问。不知道，大概是第二天下午了吧。他说：“你睡了一整天。”你愣住了。你睡了超过24个小时。邻居说：“你的马，我们把它送回马厩了。你老板派人来找你了，他还以为你死了。”你笑了笑。3月14日，纽约市开始解冻，但最大的问题是交通，所有的街道都被3米高的积雪堵死了。纽约市长紧急征召了数万名临时工，开出了在顶级薪资，日薪$2，任务只有一个：铲雪。他们把雪铲上马车，然后运到码头，全部倒进了东河和哈德逊河。纽约市花了整整2周时间，才勉强恢复了主干道的通行。你走出了公寓，街道上全是人，人们从他们的洞穴里走了出来，脸上带着一种劫后余生的茫然的表情。孩子们在尖叫，他们从没见过这么多的雪。他们从2楼的窗户跳进雪堆里，打着人类历史上最壮观的雪仗。你走到了马厩，施密特老板看到你，冲了过来，给了你一个非常不情愿的拥抱。他喊道：“你还活着，太好了！你那辆车呢？我的车呢？没了。”你言简意赅，施密特的脸垮了下去。但是你补充道：“我把医院的奶送到了。”施密特看着你，他拍了拍你的肩膀：“干得好。”他说：“今天放假，不，这周都放假，我们没奶可送了。”你走到老伙计的隔间，他正在悠闲地吃着草料。你靠在他的身上，他很温暖。你闭上了眼睛，听着外面纽约市复活的声音。